心，天真收颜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。云雷震开物极苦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心在人天中华母，九连圣教归上圣。天花老母垂玉线，收颜显化在浦东。南北两极连中序，混言古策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下，独饮山前对额头。婴儿要想归家去，十念当来弥勒经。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今年去超生。是得西来白杨子，香耳点点化成金。每日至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勤礼拜，常时聪明智慧心。修心邪人胡说话，劳衰一马念五声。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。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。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童查得清。三观慈悲大地主，赦罪三朝救众生。救苦天真来救世，钦点文部接地神。八大金刚来护法，是为菩萨救众生。仅领36员将，500古关紧随跟。辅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弘法显神通。扯起皂旗遮日月，头顶身罗七宝星。威震北方为帅首，